嗨，大家好，我是珊珊。今天我要来教大家如何制作老少咸宜的卤味。和我一样喜欢吃卤味的朋友，请一定要继续看下去哦。我们要先来准备今天要卤的东西，然后这个鸡蛋要卤之前呢，要先用水煮，然后让它熟之后剥壳下去卤。好。那我今天要卤的东西有蛋，然后还有梅花肉、豆干、油豆腐跟海带。小维尼，小维尼，这孩子。好，那我蛋就卤5个就好了。然后先把蛋冲一下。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处理这一大块的梅花肉。那卤肉好吃的秘诀就是要先把它切小块下去炒一下，然后再进到锅里面卤。好。水滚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蛋放下去啦。接下来我们要来处理这一大块，选择梅花肉的原因是因为它本身有带蛮多的油脂，所以它卤起来会很香，然后肉质也不会太硬。那如果比较怕胖的朋友，可以选择像是里脊肉这种油脂比较少的肉品。然后把它切一切。切成一块一块就可以了。每个容器把它装起来。然后把肉切好之后呢，我们就在旁边起一锅很大锅的水，然后我们要准备熬汤底。我最爱的红萝卜，今天红萝卜不只是我们的材料，它也是我们汤底甜度的来源。那红萝卜的部分，我们也是洗一洗，然后把它切块，大概。有些比较巨大没关系，因为它卤久了之后就会变软，还是非常好吃。然后旁边的蛋呢，你就是要先把它捞起来，先泡一下热水，等下才可以剥。好，那因为卤味的话呢，汤头是关键，所以我平常都会准备这个来卤，就是卤味包。那像这个的话，你想要去一般的大润发或是全联买小磨坊也可以。那我自己是比较倾向去传统市场跟干货店的老板买。那因为它里面的这个药材会加比较多，所以它整体的那个味道会比较浓郁，然后就是整体来说就是比小磨坊卤出来的还要香，就对了。然后另外我会准备这个，我会跟老板买这个是八角粒。像八角粒很多人都知道嘛，就是像比较浓厚的那种汤头，像牛肉面啊，或是一些有
勾芡的东西，它其实汤底里面都会加这个，因为它加完之后呢，它就是它的味道层次会再更上一层楼。那基本上卤味汤底的，就是基础就是那2个嘛，然后我会再选一个蔬菜，是白萝卜或红萝卜。那后来会有酱油膏，然后就是像这个辣的这个豆瓣酱，它也很重要。所以等一下就看我是怎么制作卤味的吧。好，那等这个大锅的水滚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卤味包、还有八角粒跟蔬菜先丢下去。稍微小一点点。好，我们先把红萝卜丢进去好了。好，然后还有。还有八角，就所有调味料都是取决于你个人的口味，所以我今天不会算热量给大家。好，然后另外一边呢，我们就可以先来炒我们的梅花肉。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你要炒到它尽量外面都不要有红色，这样就好了。风可以加多。好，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它的表面不要红红的，里面不用熟没关系，因为我们等一下卤味下去它就会熟了，我们会卤蛮久的。可是小编已经卤很久了。好，那我们再来就可以把这个就丢到锅里面。好。OK， 那首先我会先加豆瓣酱进去。那如果你本身是比较不敢吃辣的话呢，这个就可以加少一点。那如果本身很喜欢吃辣的话，就可以加多一点。好，然后豆瓣酱加完之后呢，我们是加酱油膏进去。其实加的顺序也可以颠倒，没有关系。好，现在这里整个一个中药味道散出来，香。然后这时候就把我们喜欢的其他材料摆进来。那我们另外买了豆干、油豆腐跟海带。哎呦，不应该把汤匙先埋在下面。好，轻轻放进来就可以了。像豆制品的话呢，尽量买的第一天回来第一天就把它卤好，因为它的实在是太难保存了，很容易，就算你放在冰箱，还是很有可能很快就酸掉。好。
然后这边就让它再继续滚差不多10分钟。这个时间我们就可以先把蛋壳先剥好。耶，好，等蛋剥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放下去啦。最后我们要来加一点点糖。你试完味道，如果觉得可以的话呢，基本上什么叫可以，就是它可能你喝的这个汤底会比外面就是卖热卤的那种卤味再咸一点点。因为我们今天卤的这个卤味，我们是没有要喝汤的。那如果再咸一点点的话呢，那就是可以了。好，那你就是发现可以的话呢，你就是把火转到最小，然后盖上锅盖，然后让它小火慢滚，差不多再滚个10到15分钟，这样就可以了。耶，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成品吧。先把锅子打开。好香哦。然后你们看，现在这个肉已经上色了，看刚炒好的时候是白白的，非常的赞。等它冷却之后呢，就可以把它冰到冰箱，那隔天吃会更有味道。那要现场吃也当然也是可以咯。终于收工啦，是不是超简单？如果我当周就是比较不想煮饭的话呢，我会在礼拜天先卤一锅卤味，因为卤味其实带便当很方便，我只要烫个青菜，然后再弄个饭，就是一个很美味的便当啦。那如果你是和我一样喜欢卤味的朋友，一定要把这招学起来哦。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请帮我按赞、分享、加订阅。那你想看我制作什么样的料理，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哦。我们下次再见，拜拜。